四组歌手还是拿出了120分的精力，全力准备。一来就先来个炸的，肯定。李玟和邓紫棋从配对赛就一拍即合，这次两人再次强强联手，又将带来一轮新的音乐风暴。像上一场我们做了一个非常非常柔情的一个歌，然后这一次我们做了一个非常非常炸的，非常像演唱会的歌，就是先是比较有一点野性，比较神秘酷酷的，然后呢它会一直往上，是有一点 EDM 的东西出现。哎，是不是告诉他们太多了？对光是听两位介绍，观众的期待程度就已经爆棚了。不过在彩排现场带病上阵的邓紫棋还是有些担心。感冒还没好，严重了，而且我每天在吃药，每天超级无敌喝热水。感冒可是唱歌也不影响，对，一点都没有影响，这样的歌手最棒。